大家好，今天我们来一起看一下《韩熙载夜宴图》。《韩熙载夜宴图》是五代南唐顾闳中画的。在二十世纪，还有一些人发现他这故事啊，情节很有趣，有的人把它作为真人摆拍摄影作品，有的人呢就给它做成立体的面塑啊、泥塑啊。今天我们从其他的角度来看一下这件作品，因为它画的是人物画，也因为画面上有很多各种各样的室内器物的出现，所以这件作品在这些层面上给我们提供了一个非常好的材料。画家顾闳中是江南人，他在南唐时期到了画院做画家，他的长项是画侍女，画特别漂亮的宫廷侍女。据说他的画以颤笔或者叫蘸笔，这个线条呢不是很平滑的，而是带有点抖动颤动的。今天我们在这件作品上看不出颤笔，可是从文献上记载有颤笔的现象。正因为这个颤笔在画上看不出来，也因为其他一些画面上的材料的原因，很多人认定，尤其是学者们，包括著名的鉴定家徐邦达先生，也认为这件作品，我们现在面对的在故宫博物院收藏的《韩熙载夜宴图》，很可能不是顾闳中的亲笔画，而是宋代对顾闳中这件作品很贴近的一种临摹，带有点文献意思的收藏品。这个宋代的摹本呢，就一直存在宋代的内府收藏，到了后来就流传到了社会上，在社会上不知流传了多少年，直到清朝才进入清朝的宫廷。溥仪在他离开宫廷的时候，通过送给他弟弟带出了故宫，因此就流传下来了。后来这件作品呢就被张大千看见了，在市场上看见了，就买回来了，自己收进张大千的收藏。到了1950年代，周恩来从国家国库里批了一笔钱，让学者专家带着这些钱到香港，也通过香港的关系，香港和南亚诸岛，包括马来西亚、新加坡这些地方，去收购流传在海外的中国故宫原来的藏品。所以这件作品就从张大千手里居然用了很少的一点钱买回来了，最后这件作品回到了故宫。如果我们看唐代的作品，阎立本他画过历代帝王图，对帝王进行了个性化的描绘，那么顾闳中在这一点上继承了阎立本的传统，使他的刻画，人物的刻画，能够把内心深处的特别微妙的感情表现出来。当我们提到人物的内在感情的时候，我们不得不来介绍一下韩熙载是什么人，这件作品是怎么形成的。韩熙载呢是北方人，他是唐代末年一个北方的大家族出身的人，但是由于他的父亲卷入了一件政治案件，父亲被处以死刑，为了保全家族不被灭族，他就跑到了南方给南唐做事。他是否对北方还有很深的情结？如果有的话，他很可能在关键的军事决策的关头帮助北方人而不帮助南方人，所以南唐后主在国难当头的时候对韩熙载感到深深的怀疑，于是就派他手下的特别信任的一个宫廷画家顾闳中，在半夜潜到韩熙载的家里，装作是客人，偷偷的观察，默记在心里，回家以后画出来了这张《韩熙载夜宴图》，呈给南唐后主。李煜看了之后，看出一个心思很重的中年人，通过宴会、酒肉、女性、歌舞来排遣他胸中的忧愁，这是一种说法。还有一种说法呢，说韩熙载实际是从加入了南唐之后就根本不受南唐的信任，
所以他一边召集各种朋友在家里花天酒地，同时也以这种手法传达给皇上一个信息：你可以不信任我，但是请不要怀疑我。这两个说法我们暂时也没办法确定究竟哪些是比较合理的，后人只有猜测和推测的可能性，永远没有办法确认这就是铁板钉钉的事实。历史没有一定的真相和真理，只有相对的真相。这件作品的特点在听完这个故事之后也就看出来了。韩熙载他为整个社会的走向，为社会的整个动荡状态感到忧心忡忡，他的眉毛微微地拧着，一切都感觉到他是一个很有修养很有见地的人，但是他的修养和见地在这个时候没有得到发挥。顾闳中在刻画他的手的时候举起鼓的那个动作似乎有点优柔寡断，因为他的心思并不在鼓，而他的心思在于忧国忧民且又无可奈何。顾闳中刻画能力相当强，从这个局部就看出顾闳中对唐代的绢画的研究非常到位，而且发挥到了极致，是他的代表了他这个时代的极致。而他画这些女性的时候不是千人一面，但是他不强调这些女性的个性，他把其他人的个性削弱了，强调了韩熙载的个性，因此这张画以韩熙载为突出。所以这张画虽然看起来是一个风俗画，是一个间谍画，是一个纪实画，但实际上也是顾闳中对韩熙载的一个个性一个肖像的描绘。这个画卷非常长，因为后面有很多题跋，我们可以简单的介绍一下手卷。这是前隔水，这是画的本身，那是后隔水，后隔水之后有拖尾，拖尾上就有很多人可以写题跋。在裱画的时候，画轴开始就要裱很多很多白纸在里面，空白的纸，一可以保护画不受损伤，因为卷得粗一点；第二，使不同的世世代代经过过了手的人，看过这张画的人，有点身份有点见地的人，可以在上面留下他的印记，留下他的诗，留下他的跋，留下他的书法。这就是中国美术史最具特色的一点。所以我们看到了这件作品，知道了顾闳中画这件画的目标和目的，也知道了韩熙载这个人的故事。所以呢，我们在看这件作品的时候就要想到这件作品一定在它的构图上要服从这几个要求。第一，它有故事情节性，说明韩熙载在干什么；第二，他要特别强调韩熙载；第三，他要设法用各种各样的手法表明韩熙载在干什么。因此这张画的构图非常有特点，分为五段，在每一段当中韩熙载都出现了。所以这张画是一个一个的情节画拼在一起的，每一幅每一段就等于是一个情节一个情境，而这个情境当中又以韩熙载为主角。比如说第一段是琵琶独奏，韩熙载坐在那儿听着琵琶，据大家都在跟着韩熙载一起静静地拼住气听着琵琶的演奏声，同时通过这一段又表述了韩熙载是如痴如醉地沉浸在歌舞声中，而没有去谋划任何不利于国家的事情。有人对这件作品做了很细致的研究，比如说辨认出来画上都是某一个人，我们今天只认定韩熙载那个长胡子的中年人，说穿红袍子的青年是新当上状元的郎灿，还辨认出来站在韩熙载旁边的很可能就是最著名的宠妓若兰和王屋山。第二段是韩熙载站在一个鼓的旁边，红漆鼓旁边，手在疑扬地敲着鼓，但是心思似乎不在鼓点上也不在鼓上。中间有一个娇小的绿衣女子正在跳舞，很多人认为这是六幺舞。
还有一位青年在打着响板，在青年的后面站着一个和尚，这个和尚似乎有点不好意思，坐着插手礼，但是他很不好意思，因为他的身份应该跟这个环境不合拍。第三段呢，是宴会当中的一个小小的空档，韩熙载坐在那儿，一边洗着手，一边和大家聊着，笛子呢和琵琶声呢，都断了。后面还有人端着盘子往后走，盘子上面有酒，好像后面开着的门里面还有其他客人。红色的蜡烛已经点燃了，床被子也叠好了，床也准备好了，好像到了夜深的时候，累了的客人可以随时躺下。第四段，管乐合奏，这个时候韩熙载已经换了其他的衣服，换了一件便服，可能天气有点热，毕竟是南方，拿着一把扇子，正在跟旁边的人说着话。五个奏乐人坐在一起，还有一位年轻的男士在打着响板。第五段，有的客人离去了，有的客人准备在这儿过夜，甚至也有客人在做出各种各样的姿态，好像在诱惑其中一个歌舞伎跟着他走。其中深意呢，一下就被韩熙载理解了。韩熙载站在中间，做着摆手的状态，好像在阻止这个客人拉着他家里的歌舞伎，满足他的要求。这个是非常有情趣的一小段，也可以看出顾闳中对韩熙载这个人品和他的一切的刻画，到了这一块就已经很清楚了。韩熙载是一个很有修养、很有担当的人。从这一段，我们再回来看这张画的开头，被子揉得乱七八糟，给人感觉好像这是一幅不堪入目的场景。这里我要提一下，顾闳中在安排这件作品的时候，是要记录下韩熙载花天酒地而且荒淫无道的生活方式。顾闳中通过一页一页对韩熙载的观察，最后他也得出了一个结果，认定了韩熙载第一没有篡权密谋之心，第二是一个有忧国忧民之心的知识分子，第三是相当有担当的，第四他的花天酒地只是一种表面现象，以便排遣他无力救国的那种忧愁感。也可能由于这些原因，使这张画在每一个观者的眼睛当中都看到了五代那个时期的社会的整个面貌，从一张画看到了社会，从一张画看到了那个社会的生活、社会的风气。下面几集我们会继续讨论韩熙载《夜宴图》，从不同的角度来看这件作品给我们展示的五代的生活和社会。大家好，我们继续讲故宫博物院收藏的《韩熙载夜宴图》这一手卷。上次我们讲到韩熙载夜宴图实际是一张间谍画，南唐后主因为不信任韩熙载，就派了他的宫廷画家顾闳中潜入韩熙载的夜宴，观察他在晚上如何招妓、喝酒、听音乐、看跳舞等等，最后成就了这么一张情景画。由于顾闳中需要把这件作品呈送给南唐后主看，看韩熙载的生活，看韩熙载的想法，看韩熙载的状态。因此这件作品当中不但很细致地画了人物的表情，很细致地画了很多家具，非常漂亮的家具屏风，而且给我们提供了各种各样的餐具、茶具。这些餐具和茶具都是瓷器，因此我们可以以这些写实的图像看出这件作品的时代，这件作品究竟是什么时代画出来的。既然是南唐的一件作品，韩熙载又是南唐的大官，画画的人又是南唐的宫廷画家，显然对南唐的器物就非常熟悉。我们通过器物来研究艺术作品，或者通过器物来了解那个时代，最后折射到对这个社会的理解，
这种做法在美术史研究上，或者在历史研究上、文化研究上，我们叫做物质文化研究。中国最先做物质文化研究的是原来国家博物馆，原来也叫中国历史博物馆，一位研究员孙基先生，他在这方面做得非常好。他从器物着手，通过器物来了解这个社会。今天我们就用这个方法，我们就先来看一下瓷器，来了解这张画。这瓷器在画上描绘得非常精致，开卷最前面有两张桌子，两张桌子上摆满了近十件不同的器皿，装着各种各样的东西，从装成器皿到温酒器皿、酒具到茶具，给我们提供了一个非常高档的南唐时期的生活方式。既然是南唐，它和北方瓷窑的关系可能就稍微远一点，出于经济的原因、出于品味的原因，或者出于其他原因，从南方就地取材来制作陶瓷显然是最佳选择。因此在中国陶瓷史上提到过一种窑，叫做宣州窑。很多人认为宣州窑不存在，因为记载非常少，但是随着近些年的考古，我们就发现宣州窑的神秘面纱慢慢被揭开，甚至有可能，有些学者推测，繁昌甚至可能就是宣州窑，或者是在宣州窑这个体系下面的一个窑址。我们以为的官窑必须是在皇家的垄断之下，各种形式的官窑都有可能存在，所以南唐的官窑很可能跟宣州窑有关系，就是让宣州窑给皇上制作一些宫廷用的特殊器皿，这是第一个原因，这官窑可能存在。第二个原因呢，大家都知道，南唐饮酒量很大，也可能因为他们爱喝酒、爱吃酒席，甚至有传说说南唐日饮万瓶，可能一万瓶酒的消耗量有些夸张，但是它的消耗量不会太小，不然的话不会有这种夸张的说法。再加上从北方往南方运瓷器不够合理，所以在当地烧造以满足这么大量的需求，更加证明了南唐官窑的存在的可能性。韩熙在某种程度上是特别了解南唐的风俗习气，作为一个北方人，直接就切入了南方的生活习惯。我天天喝酒，日日喝酒，夜夜喝酒，你再也不用怀疑我跟你有二心，我跟你一样，你们南方人的习惯我完完全全学会了，而且做得比你还过，比你还会享受。于是他就得到了宫廷的信任，有多么大的信任我们不敢说，但至少宫廷对他的怀疑程度可能就要减少了。从韩熙在夜宴图开始的部分，我们看到有两张桌子，桌子上放的这些器皿很漂亮，很豪华。我们可以跟繁昌出土的几件器皿做一个比较，就知道这些器物是不是真的属于南唐的。比如这两个年轻女子，一个端着一个托盘，托盘上托着一个酒温子，酒温就是一个有把手的壶，壶里放酒，底下呢放一个大碗，大碗里放上热水。我们讲究的喝酒是要喝热酒，吃凉菜。这酒温的说明，在南唐甚至唐代喝酒是要喝热的。那我们再看，这有一个织壶，这个壶是有个把手，这个壶呢圆圆的，大大的肚子，可能跟我们看到的韩熙在夜宴图里面这两把壶放在碗里，一个大碗里的那个酒温几乎一样。从它的造型，从它的风格，从它的颜色，从它的状态，都给你感觉到很可能就是南唐的一把壶。如果它出土在繁昌，那一定是南唐的。可是呢，是不是和韩熙在夜宴图一模一样，那是另一回事儿。韩熙在夜宴图也许画的是另一种款式的南唐的壶，或者是宋人在磨的时候磨成了更接近宋人欣赏口味的一个壶。这个织壶，
这把酒壶也是在梵昌出土的，它有一个盖儿，和前面的那个壶的盖儿不太一样，这个盖儿是一个小钮，是一个套子，直接套在了酒壶的顶端，而不是像前面一个塞在它的洞里的一个盖法。所以可以想见，南唐在梵昌这个窑里出土的酒壶，证明了那个时候的酒壶的产量一定比较大，所以才会留下来各种各样不同的款式。如果量不大，款式也不会太多，它不至于为了一个很小的量做出多种不同的款式。下面我们来做一个比较，这个局部很有意思了。在韩熙载夜宴图里面，我们看到有一只茶盏，这个茶盏呢分三个部分，一个部分是茶托，茶托的底，还有一个是茶盏本身，还有一个是茶盖儿。有的茶盏带盖儿，有的不带盖儿。我们的盖碗茶基本上是从这儿发展出来的，不同的朝代和不同的地区对这个盖碗茶的要求和欣赏品味都是不同的。在我们这个图上，一个是宋代的茶托，带茶盏的茶托，一个是南唐的。如果我们和韩熙载夜宴图比较的话，在梵昌窑出土的南唐的这个茶托茶盏和画上的茶托茶盏带托的茶盏是完完全全一样的，甚至那个托的高度、那个托的宽度、那个托的形状，茶盏还带一个腿圈腿圈足。而宋代的北宋末年出土的，在河南宝丰出土的这个北宋的茶盏就不太一样。这说明这件作品即便是宋人磨的，但是宋人也是根据南唐的一个稿本磨的，要不然的话他不可能不直接画宋代的茶盏，而是画南唐的茶盏。再往后看，虽然这个盒子这个瓷盒在画面上没有出现，但是瓷盒跟伴随着瓷盒同时在梵昌窑出土的还有一个瓷片，底下写了个上字。梵昌窑还出土了其他有标记的瓷器，通过我们对官窑的了解，我们可以基本上断定，像这样有标记的瓷器很可能就是宫廷的定做，或者是宫廷特别指定的产品。因此梵昌窑很可能在很大的程度上是在为南唐宫廷做宫廷使用的瓷器，那么和顾闳中所画的瓷器当中很多器皿很接近，也就说明了问题，说明梵昌窑第一是五代的产品，第二很可能就是给像顾闳中画中所描述的南唐的高端人士使用的，是提供给宫廷使用的瓷器。至于韩熙载作为宫廷的高官，他使用了官窑的瓷器画在画面上也不足为奇。那我们再看这个白釉花口碗，就是酒温子用装热水的碗，可是在我们的画面上我们看到这酒温的碗是瓶口，不是花口。从唐到辽到宋当中经历了一个五代，像这样的酒温比比皆是，不光是出土文物有，而且在窑址也有，在窖藏还有，甚至在壁画上和道观的壁画上也都出现过这种器皿。因此无论是瓶口还是花口，基本上它的功能就是给喝酒的人源源不断地提供温度适宜的酒。那么我们看另外一张桌子上的白釉瓷碗，另外一张桌子上基本上没有酒壶，都是小碗，小碗里面放着各种各样的吃的东西。我们在梵昌窑找到的五代的一个瓷碗和它这个桌子上的瓷碗有很相近之处。另外一只白釉盖碗，花口白釉碗，尽管我们在画面上没有直接找到跟它一模一样的盖碗，但从它的整体形制、从它的厚薄、从它的釉色以及颜色看来非常相似。从我们这一系列作品再加上各种各样的制壶，我们就可以相信甚至可以论证了，梵昌窑大概是给南唐宫廷提供官用瓷器的一个窑址，而
韩熙在夜宴图上的瓷器，很可能就直接来自樊昌窑，或者是跟樊昌窑很相近的窑址，出产的产品。那么从瓷器到作品，从作品再回到瓷器，我们基本上得出了这么一个结论：韩熙在夜宴图带有这么强烈的不为人所知、不为过去所知的南唐的痕迹，而同时又具备和北宋的差距，这就说明北宋人即便临摹了这件作品，但是他的稿本就是南唐的。谢谢大家。